委主任，还有秘书，还有各位开学师，还有我们的所有的义工，以及我们中级班的所有师兄姐姐、师姐，晚上好。好。我姓吴，叫炳浩，就是国炳的炳，日天的浩。这个是发生在3年前的10月份，刚好也是在疫情。我有一个朋友偶然间跟我讲，你咳嗽咳了1个多月，你还没好，但是有可能就是疫情的关系。那我就这个师姐就跟我讲说，那你可以来学长生学，因为你的咳嗽一直都没有好。那我来这边学的时候，我就坐在那里，一直咳。主任一直讲，我一直咳。主任看到我这么咳，他就说：“来，我帮你，就从我后面这个5号穴道帮我调整。”那一调整，我整个这个中级班跟初级班我都没有咳，但是很神奇的，晚上回去我就又开始一直咳。所以说，我就觉得这个长生学真的太重要了，让我在这边学的时候都没有在咳嗽。但是有一个奇迹出现，我上完我的这个中级班以后，回到家里，隔了1个礼拜，我出现一个很奇异的状况。我自己本身，我没有告诉主任，我自己本身每年的11月份，我都会一个状况，就是职业性的我们的急性肺炎，我都要去挂急诊。那这一次长生学完了以后，我也是一直害怕，我一定会再去挂急诊。结果真的让我咳到怎么样？我的肺部连接心脏的这个地方整个破掉了，那我的血是从嘴巴吐出来，我直接开车直接到了慈济医院，我直接挂急诊，但是血还是没有止哦。我只有跟那个急诊室医师讲，你不要给我器械，如果我昏迷就不要救我，因为我觉得我这个太痛苦了，每年都一定要挂急诊。那我太太就这样子很担心，就直接打电话给主任。那在疫情里面，没有办法进入医院，那主任就跟我们讲说，你学了初中级，可以自己调理自己。我太太就在急诊室，我们都坐在那个还没有病房，就在那个走廊上面，她直接帮我调，隔空帮我调，只要止住了，因为医生说这个不能开刀，因为开刀的话会造成你2度的那个什么血管扩张，会流更多血，只有让我静静的躺在那个急诊室，只有我太太可以帮我一直调到我血停止了，那个不会再流了。还好，我就是用了这个长生学，我短短的8天我就出院了。你们觉得神不神奇？我也希望，因为长生学让我重生，让我不用开刀，减少吃药，所以说我感受到整个长生学给我这么好的一个什么重生的机会。所以说我用我的生命，我永远是长生学的义工。也希望你们能够有这个机会伸出你的手来帮助人，也希望你们再叫我一次炳浩，好不好？大家叫我一次炳浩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因为我是因为长生学长生而且重生，谢谢。